咱来趁工厂无人，头摕完了，再化验。起下，给走！你等完了产检验时阵放骹手。你算有了解我？原料即马伫我手头，即马是要让这人提升，还是酒驾死，完全由我家己决定。好佳仔，你无代志，检验出来的结果证明你是对的，你以后冤告，伊就无法度搁否定你啊。到尾啊，你也是咧替我设想。三立台湾台29频道，泡啊声。你讲陈维新，伊即马有在疗卫生辛苦。我原本拢叫是讲哦，厝内底的使用人甲卫生照顾甲安尼有诶不治，但毋才知影卫生拢叫使用人莫管，啥物代志拢家己来，这辛苦莫是。你阵仔你一定要特别小心，莫互任何的外人入来咱工厂。到早搁无爱下班，咱咧是要安怎去头第一原料去验啦？哇，你哪会样这啊？我伫咧讲下内底的时阵，阮老师甲我教的啦。吹掉。这代志袂用原谅，我一定会贴报卫生的白查。卡出来贴报卫生的白查，我有想过，就爱互阮爸亲目睭看到，互卫生无法度袂改。对啊，厂长，遐重要原料放伫倒啊？就是这几箱，拢搬走。好，我来搭推车，你来车开进来。